队来关心台北市警局长李希和明天就要上任了。不过这个人选呢，一开始是引发了台北市长蒋万安的不满哦，因为他原本指定的人选是方仰宁，结果内政部长刘世芳却选了李希和。对此呢，这个台北市长蒋万安当时还觉得不被尊重。不过呢，根据了解，在警政署长张荣兴的牵线之下呢，蒋万安跟李希和已经正式的见面了，也当然听到张荣兴怎么说。很好，气氛很好，这个气氛谈的都非常好，因为他对李希尔没有意见啊，所以很快就答应了。去介绍李希尔局长的这个比较，他的这个特质，还有各方面的这个经验，而且他也对李希尔没有意见。好，可以听到张荣兴表示说，蒋万安与李希和会谈的过程是相当的融洽。本来呢，还传出说这个蒋万安可能会以不出席这个台北市警局长的就职典礼来表达抗议。不过呢，现在看来呢，是蒋万安已经认同这个人选哦。那人选的风波呢，也暂时的告一段落。